昨晚《天天向上之2021毕业礼》播出，主题为青春当然必有可为。作为湖南卫视的王牌节目，《天天向上》一直以来深受年轻人喜爱，特别是王一博的加入，给天天兄弟注入了年轻的基因。进入七月，又进入了一年的毕业季，也迎来了湖南卫视的毕业歌会。在之前的宣传片中，王一博对于外界的各种质疑声给出了明确的答案，他也通过自己努力做到了。没关系，那就积攒好足够的勇气，用实力回击一切质疑。此次歌会还邀请来了张碧晨、郑钧、胡夏等大牌，而王一博在七月四日也参加完军训来录制节目。不得不说，王一博作为新一代青年人的代表，也是积极拼搏，并在娱乐圈闯出一片新天地。身穿蓝色衬衫和牛仔裤的他，同毕业生们热血合唱干杯。他少年感十足的嗓音，将青春气息和毕业新生完美诠释，并祝大家毕业快乐，未来在各行各业都能闪闪发光，勇敢前行。王一博唱的《干杯》又让我们回到了一博出道《天天向上》的日子。2017年，王一博和天天兄弟一起合作的那首《干杯》，奶音十足，萌化了不少粉丝。现在一博再唱这首歌，从17年到21年，整整四年了，奶音依旧没变，还是那个少年，只是现在少年成长和蜕变了很多，是现今众多奋斗年轻人里追求自我价值的典型人物。愿莘莘学子，青春当然，用自己的勇气和努力积攒实力，必有可为。